我国为何一定要搞国产大飞机呢？因为当年俄罗斯给的教训太深了。当年我国决定与俄罗斯共同研制 C919和 C929两款大飞机时，在一片欢呼喝彩声当中，也遭遇过一些疑问。有人说，我国与美国的波音公司、欧洲的空客公司都有广泛而又深远的合作。我国从来不缺先进的大飞机，像民航客机这种东西，只要进口就可以了。毕竟民航客机不在制裁范围之内，如今要自己研制一款，不管是载重能力还是先进性上都十分平庸的飞机，实在是让人难以理解。为什么要花这笔钱呢？其实这个问题的答案早在20-30年前就得到了解答，而做出这个解答的正是俄罗斯。当年的俄罗斯也是世界上最重要的航空大国，但在苏联解体之后，他们的血泪历史却成为了对中国最好的警示。2023年8月29日，俄罗斯航空工业联合体表示，他们的国产新科技 SSJ-100将重新试飞。这次的新飞机采用的发动机是俄国和法国联合研制 SAM146涡扇发动机。从它的机体构型上就能看出，拥有很浓重的空客血统。这次试飞比原定计划晚了2个月，但也足以让俄罗斯人感到欢欣鼓舞。这代表着俄罗斯航空工业又能重新获得新血液了。俄罗斯之所以这么兴奋，必须要从2022年开始说起。在2022年之前，国际合作的支线客机方案在苏霍伊和空客2家大公司的共同推进之下，正在有条不紊地进行。但在2022年2月15号之后，这一切都发生了天翻地覆的改变。在俄乌冲突爆发之后，西方国家立刻将一系列制裁政策搬到台面上，尤其是航空工业方面。所有北约以及美国同盟国都签署条例，禁止向俄罗斯出口任何飞行器。俄罗斯方面也针锋相对，将所有西方国家的飞机全部扣押并收归俄罗斯国有。在此之前，俄罗斯所面临的问题就是几乎所有飞行器都是外国制造。俄罗斯航空公司的商业飞行队有1287架飞机，其中有67%都是国外生产的，其中95%的客机更是由国外提供。现在西方国家进行制裁，直接导致西方飞机的零部件和厂家都停止对于俄罗斯飞机的维护工作。虽然这些飞机仍然能飞行几年，但当零部件耗尽之后，这些飞机将变成一堆废铁。俄罗斯如果不进行独立自主，未来整个俄罗斯的航空工业都将陷入停摆。关于俄罗斯航空公司总经理的采访，则更能体现出俄罗斯人对于这一事件的担忧。他说自己身后有一团名为西方飞机断供的死亡之物正在追寻他们，现在我们只能通过种种手段来延缓这些毒气的蔓延。我国为何一定要搞国产大飞机呢？因为当年俄罗斯给的教训太深了。俄罗斯自产客机从苏联之后就突然断了档，包括这款最新的飞机也曾在飞行过程中出现蒙皮脱落。虽然最终飞机有惊无险迫降，但仍然为俄罗斯航空工业蒙上一层阴影。哪怕是这款飞机仍然采用了大量的西方部件，他们现在还可以凭借着库存来维护飞机，但如果俄罗斯仍然无法找到国产飞机的解决方案，这些飞机总有一天是要报废的。因此，在2022年6月，俄罗斯发布了新的2030年航空运输业发展综合计划。在这一计划中，除了包括国产客机之外，还有包括之前已经停产的图124和伊尔114等项目重新动工，必须要在2030年以前，国产客机1034架才能恢复俄罗斯国内的航空运输产业。虽然俄罗斯的航空底蕴仍然有一些，但在西方的制裁之下仍然举步维艰，这也不由得让人想到了中国。如果中国突然面临来自西方的制裁，我们该怎么办呢？俄罗斯好歹还有航空工业底子，而中国在民航方面一直属于瘸腿状态。如果连技术储备都没有，突然遭到了西方国家的制裁，那么中国就只有等死这一条路了。尤其是在民用航空工业的动力系统方面，中国比俄罗斯差得还很远。我们必须要加快脚步，从西方吸取先进的技术应用在国产飞机上，让国产飞机快速实现实用化，才能真正摆脱西方国家制裁的阴影。我国为何一定要搞国产大飞机呢？因为当年俄罗斯给的教训太深了。我国几乎所有飞机都是由波音和空客提供的，这就只导致我国面临的威胁可能比俄罗斯还要更大。俄罗斯好歹还有37%的飞机是本国制造，而西方国家一旦对中国进行制裁，
那么中国的所有飞机几乎将全部停飞，这也是为什么中国一定要研制 C919 客机的原因。虽然 C919 客机还不是100%完全国产，仍然有超过20%的零部件由外国生产制造，但这毕竟是中国所迈出的一大步。有很多人嘲讽说，这款飞机的制造完全是在浪费钱，那是绝对错误的。如果没有这一步步的走出去，而是永远好高骛远，那么中国的航空工业可能就只能堕落到和印度一样了。从刚开始采用一些外国技术的 C919 开始，中国的航空工业必须要奋起直追，哪怕以后中国的主要飞机仍然是来自空客和波音，但中国也必须要拥有自己的航空技术储备，这样可以确保在特定情况下，中国仍然可以有飞机可用。C919 客机也许并不完美，但它是中国迈向国产大飞机的重要一步。在此之后，我们将会逐渐掌握关于民航客机产业的多项先进技术，并且逐渐奋起直追，成为世界上重要的航空大国。毕竟谁有都不如自己有，只有先进技术掌握在自己手里，那才是自己的。我们希望有朝一日，中国的飞机也能走出国门，走向世界，成为全世界最先进的飞机代名词。到了那一天，中国才真正能松一口气，避免像俄罗斯这样的悲剧在自己身上重演。